我们还帮过两个好朋友，至今还是非常好的朋友。他们还在帮我做一些事儿，一个电话就来了。有的从甚至县区互相帮忙，哎，有什么好的事儿呢，主动都跟你介绍。这个真是好的缘分吧。那么其中有一个呢，还是外地的。然后来这边打工，一个学生，比我大概要差10岁呢，曾经也是怎么样吧，就说我们这个事儿，最早让他帮我跑个腿儿，一个来回，要不然坐车很慢，打车又很贵，其实都是顺水人情了。就这样交了个朋友，没想到事后就一直有什么事儿都记着我，然后后来把这个网店找他给我帮忙，就因为50块钱当初，就这么好。另外一个呢，也算是。从小的校友，那个时候接触也很少。小的时候他经常打架被欺负，很老实的一个人。结果对唐山我们当地的很多小的事情比较百事通，那信息呀、指的都是一些小的道路啊，哪里哪里都比较知道。经常有事儿就拖着我去哪儿办事儿。现在的视频我都是在找他帮我发，然后总之吧，就有什么事儿都互相照应着。曾经也是在他困难的时候，给予金钱。甚至信用卡的帮助，一用就是5年了。那当然，这个当中也有一些小插曲，但是最终来说，都是全部帮我还上了。也是，其实通过他家里面，本来应该先找他爸的，那最终还是他爸帮他一起解决了。然后再说，那就更进一步的缘分。先说网友吧，那前面也说有帮过，那还有一个就比较多。那个人呢，真的很可怜。小的时候家里对不好，也是很有爱心的人，结果到爱心比爱心的时候。就一股脑发泄给我了，就好像一开始看他可怜，给个棒棒糖，结果第二次他就管你要了，第三次就该抢了，那这样的也是有，不过他心里都明白，他事后也想通过一些重要的所能做的。办法去补偿我，不过他现在还是很困难，他这就放一放，其他另外的呢，他有一些现在我比较困难，就给我一些回馈，那其中一个呢，曾经雇的这么一个员工。给他加很多帮助。那时候在我出事的时候，也是第一时间贷款借款给我，帮我渡过难关。这来来回回，我们之间缘分也比较深。然后最后一个呀，也是大概如此吧，我们再说。